只是一只羊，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才跟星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肩膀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小狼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摔倒站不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梦游记。是做梦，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！村长，村长！怎么一大清早就到处嚷嚷啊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也不知道，我们一醒来就是这个样子了。这是梦游草，偷吃梦游草的人不但会大肆破坏，还会伤及无辜，所以这个人不可以睡觉。谁偷吃了梦游草呢？怎么了？到底怎么了？这下你今晚就可以不用睡了。美羊羊，你也辛苦了一上午了，你先睡吧。不平，不公平，不公平，我也很辛苦嘛。少啰嗦，谁叫你吃了梦游草？我都说我没有吃了。我睡不着。哼，你也休想睡，看你还好意思睡不。原来梦游的是美羊羊。是美羊羊啊，快逃啊！都说我是冤枉的，你们别不信我。啊，我的家！美羊羊。
羊羊好可怜呢。嗯，我们要赶快想个办法让美羊羊恢复原状啊。沸羊羊说的正是。再这样下去，羊村就要……嘿嘿嘿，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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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啊！啊！大家快拿水桶泼醒美羊羊！嘿呀呀呀呀呀呀！大家怎么这样对我？哼！吃梦游草的是你，不是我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害了大家。美羊羊，你也别太自责了。就是，只要你不睡觉，就不会出事了。千万不要胡思乱想，离开羊村呢。太偏心了，骂我就那么凶，对美羊羊就那么温柔。呀呀呀呀呀！村长，有没有解梦游草的解药啊？这需要时间。从现在开始，大家轮流值班，不可以让美羊羊睡觉。第一个值班的是懒羊羊。怎么又是我？哎呀呀呀呀！呱呱呱呱呱！等过几天回去吃到解药，就不会伤害大家了。呱呱呱呱！不行，要是我睡着了，一定会伤害到其他小动物的。我好困了，怎么办呢？那就来我家睡吧。哎呀，灰太狼啊！我家的大锅睡起觉来好舒服的。老公，好美美的羊腿呀！你们别过来呀，希望他们一定会来救我的。哎呀，老公，老公，冷静点儿，冷静点儿。哎呦，你在干嘛？他说的对，那些小羊们肯定会自动送上门来相救的。那么我们就可以吃全羊宴了。谢谢你的提醒，老婆，我现在就去布置陷阱。水水，大家走。美羊羊呢？不是叫你看着他的吗？我有看到，不过他有手有脚的，我怎么看得住啊？都是他不好，每次都这样狡辩。谁叫你们每次都这样说我？还狡辩？要是美羊羊出了什么事，我看你怎么负责。要是美羊羊被灰太狼抓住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好了，美羊羊，他真的被灰太狼给抓住了。奇怪，怎么一点灯光都没有呢？管他有没有灯光呢，再不去救美羊羊，他就会被灰太狼吃掉的。别那么冲动啊，灰太狼诡计多端，小心有诈呀。我才不管呢，我先进去探探风，要是没有危险我再给你们手势。
啊，不好，是灰太狼。干杯。都是我不好，连累了大家。你不是我不好才对，知道就好。美羊羊，你别伤心了，都怪懒羊羊没有看好你，不让你睡觉。什么嘛？美羊羊，你快点睡觉吧。现在这种情况怎么能睡呢？依依睡不着，我帮你。呀！哈哈哈哈！嗯，你们老是嚷嚷什么呀？别急，别急，这细皮嫩肉的，待会儿第一个就先吃你。你别想给我耍什么花招。哦，哎呦！你梦游的药终于研制出来了。怎么老觉得有点困呢？还腰酸背疼的。啊！村子怎么又被破坏了？昨天是刚修好啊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！村长，你昨天吃的什么晚餐啊？就是有点困的时候，随便在桌上拿了一点草啊，不好了。村长，你还有没有解药啊？啊，被美羊羊都给喝光了。村长，村长，帮忙跑！